哈喽各位，我是鲍青，欢迎来到 C 的自我修养。今天呢是一个周末，今天的 Sunday Morning Drive 的主题呢是我来到了上海的天马赛车场，参加了一个非常有群众基础的 Track Day， 是福特 Mustang 的一个 Track Day， 也是 Ford Mustang Day 2021年的总决赛。而且今天呢其实福特也给到了一台 2.3 的 Mustang 在天马赛道有一个简单的体验，整体呢其实是非常愉快的一天。接着咱们往下看，先聊聊今天在天马的驾驶体验啊，这应该是我第一次在赛道上驾驶福特 Mustang。 之前好多小伙伴觉得四缸的 Mustang 开起来差点意思，我们不聊动力只说乐趣的话，我觉得福特 Mustang 在赛道上真的是属于太好玩了这一类型。今天其实天气比较冷，胎温呢也不太理想， Mustang 基本属于给油就能滑动起来的表现，所以说要在赛道上驾驶它真的是需要一些驾驶经验和赛道基础的。今天的活动对我来说呢最大的惊喜应该是展示区里放置的这台绿色的第一代的 Mustang， 真的非常的漂亮，颜色也非常的经典。虽然它静静的停在这里，我们没有把它开起来，但是它就在这里，就有一种电影大明星的感觉。来到停车场，我们也可以发现 Mustang 的车主都是非常热爱自我表达的那种类型，所以福特也推出了官方的改装知识，可以说是非常实力的在宠粉了。而且呢我还遇到了我们可爱的丸子老师在现场做漫画的创作，我也成为了连环画中的一部分，非常的荣幸。当然呢今天最核心的主题还是2021 Mustang Day 的总决赛，这是一场真刀真枪的计时对决。在整个2021年度的其他 Mustang Day 的分站，成都站、广州站、深圳站、南京站和上一次上海站的各位冠军呢齐聚到这里，角逐出了谁是中国最会开车的 Mustang 车主。其实呢我们可以看到所有的 Mustang 车主其实都是非常喜欢二车玩车，而且整个驾驶水平也是非常高的，在赛道上呢展现出了自己的一个水准，也展现出了自己的一个爱好。但是呢我觉得今年的这个 Mustang Day 很有可能是最后一届全部是车主驾驶纯燃油的 Mustang 参加的这么一个 Mustang Day 了，到明年可能会有 Mach-E 的加入，毕竟 Mach-E 也是被冠以了 Mustang 的这么一个前缀的车型，电动车还是燃油车，Mustang Mach-E 究竟纯不纯粹，其实在2022年的 Mustang Day 里边我们就能够见分晓。我是鲍青，感谢您关注 C 的自我修养，我们下次节目再见。